我以为我看人不准，没想到我连狗也看不准。狗场有黑狗故意打架闹事，马上事态就要升级。镜头一转，狗王入场，他只是闲庭散步般走过，便镇压全场。那只让我看走眼的步兵犬，直接吓成了迎宾犬。有编制的德牧更是起身就跑，而刚才还嚣张闹事的狗狗，直接吓得瘫在地上。当视频流传到外网的时候，老外瞬间炸锅了，直呼狗王为查理国王，还掀起了一波模仿浪潮。外国网友还整了很多二创，有人把他的战斗史画成热血漫画，称他是从贫民窟到王座的逆袭。游戏主播把他的脸 P 到狮子王辛巴身上，甚至有编剧写了数万字小说，虚构他暗中组建复仇者联盟的剧情。现在外网的论坛里，每天都有网友更新国王秘闻。现在这个河北小院的视频成了热门频道，全球观众都在等待看狗王如何继续书写他的传奇。